家长朋友过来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吉源优一，你们也可以亲切的叫我柯基。我是深海色带鱼。今天我们来到了上海市的南阳中学，体验一下高考的互考，气氛非常的紧张，所以我就很想去采访一下。那我们口罩戴起来。兄弟你好，你们这么搞人气拍的吗？我还上 B 站的，我不想看到自己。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感觉上来说有一点紧张，但是已经学了那么久了，还是说有一定的这种底气，好好考一次。加油！谢谢。其实现在看也是给自己心理安慰，对，就是也不能几率也很小。考生心态挺好的，比我当年的心态好多了。当年什么都没有复习。怎么说话？我们接下来去看看民警叔叔的工作，好不好？吴警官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就是高考互考的工作具体是有些负责哪些工作？为了确保考场的安全呢，分局呢是专门针对每一个考点都制定了一点一方案，做好那个互考工作。同时呢，我们是属地派出所，是针对考点的周边开展了一个治安的隐患盘查，还有呢就是一个现场的一个考点的一个秩序的一个维护，确保高考考点的一个顺利进行，确保考试能够圆满成功。你们辛苦了。应该。网友大家好，交警叔叔的工作大概是什么样子的呢？今天因为是正值早高峰，又是黄梅天，天气不太好。为了避免在学校周边造成道路拥堵，我们早就上岗了。我们在学校周边派了大量的警力啊。为了避免过往的车辆对道路造成拥堵，我们设置了临时停车场，在校门口设置了快停快走的区域。特别是英语听力的时候，为了避免过往的车辆造成噪音，当天会在学校周边也增派警力，加强对大型货运车还有对过往车辆禁止鸣号。学校周边的公交站到时候有可能会封站或者移位。哇，真的是为了我们广大考生做出了非常大的也是希望考生心无旁骛，把全身心的投入到考试当中去。谢谢你，谢谢。听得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，想着我当年考试的时候，也有这么多警察叔叔在保护着我考试。现在马上他们就要开放进入考点了，期待他们的得胜归来。很多家长就是他们在考生高考之前必须要穿旗袍，包括有男老师也会穿旗袍。预祝我们考生旗开得胜吧！哇塞，还有这种寓意。今天有很多。请问是你的孩子在里面考试对吗？对。你有什么想对他说的吗？平常心呗，就跟他说了。你说从长远来看，它就是一场考试呗。对。那阿姨今天穿了一套红衣服，就为了旗开得胜，是不是？对。谢谢阿姨。不客气。你有什么感悟呢？本身我自己作为一个曾经的考生，我就是觉得挺紧张的，就是我会到这个氛围里，我就会不由自主的被带入进去。我也是。是吧？但是看刚刚那个考生家长，我觉得还是挺释然的，已经到了这一步了，放轻松心态。也在视频里面祝广大的考生考试顺利，发挥出自己的最好成绩。闷的全对，猜的全会。闷的和猜的不是一样的吗？对，差不多。让他帮妈妈回去赶紧去拿东西。就警车是吗？那边已经是警车护送家长回去拿准考证。让他这个路面畅通无阻了。现在离开考还有一段时间，还来得及。但我相信在这个特殊的时间，大家看到警车都会避让之类的。那个戴耳机对吧？单边耳机是吧？老师你好，我不知道有没有时间采访一下你。你可以采访我。你让他来，他是我的副班主任。对，我是他的直系下属，年度工具人。对里面的考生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我觉得他们只要照常发挥就可以了，因为高考这个东西呢，它就像一个半球，总会有人能杀得掉的。每天7716入坑没多久就以1小时的成绩杀死了2019年4月1号发布的 Oracle 的 Giga 15谱面。这个谱面真的非常难，它有1735两，但它1小时就打出100万的成绩。所以每天7716是神，里面高考生也有神，但是神他们就会把这个高考题给杀掉，然后就可以兴高采烈出来，就没有问题，就能考上好的大学。中二厉害啊！欢迎大家关注伊芙琳僵尸来看我的应有手援，谢谢大家。快拍！他现在非常的紧张，因为他要去采访老师，他又不敢，纠结了大概20分钟了吧。看到了老师就会内心恐惧。你是如何来分辨老师的呢？看那个成员的配置，比如说一个男老师和很多女老师，这肯定就是老师，不可能一个男性家长跟很多女性家长一起。你说的很有道理，因为男老师比较少的。确实，你先别说这些有的没的，先说你什么时候去采访老师吧。老师现在在合照了，他们合完照，他们拍好
太好了，你就可以上刑场。那我去问一下，加油！再让我再想一下。他已经纠结了大概半个小时了。你好，请问你是老师吗？啊，我是老师。请问可以介绍一下采访吗？我就不接受采访了，我要找他们好了。你好，请问你是老师吗？嗯。请问可以介绍一下采访吗？我们有很多优秀的老师。不好意思，我要进。我太难了。你好，我是你的粉丝。我的粉丝。对，青海四大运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在做一个类似采访的，请问你是一个什么身份？今天来这边呢？我是上海中学的毕业生，然后现在在复旦，就是昨天特地去挖土的地方。复旦高材生，突然感觉没那么害怕了。今天是来送考的吗？对，我昨天还想着会不会碰到认识的粉丝，还真有。我是第一个吗？所以能合张影吗？好，可以啊，没有问题啊。来看看我们现在周围，考生都已经进去考试了，家长呢都回去休息了。我原来以为家长一开始在送考嘛，家长会一直站在外面，结果并没有。想了想，也没有必要。是啊，这考生都进去考试了，你说家长在门口干嘛呢？确实。你之前高考的时候紧张吗？肯定紧张，手会抖吗？手倒是不会抖，就是因为复习了那么久嘛，一直是一种紧张的状态。到了高考反而有点放松了。那你心态还挺好。考试前一晚睡得好吗？我睡得一直很好，我从来没有失眠过。我高考前的一晚上没睡着，我爸妈为了让我离高考考点近一点，就一起住宾馆，住在附近。结果他们睡觉会打呼，你说我一个人孤独弱小，在这边睡不着。但是我第二天考语文，因为我平时学习成绩也就那样啊，所以正常发挥。对，正常发挥。考生们要出来了，跟家长们一起等考生出来。这是学生吧？笑眯眯的。对。哎，你想接受采访吗？接受采访。来。高考感觉怎么样？高考考场不错，题目出的蛮好。出来的时候洋溢着笑容。不是，这要乐观面对这事儿，这个悲观下午也考不好。我走了。谢谢。感受了上午的语文考试，也算送考互考过了。感觉出来的大家都是面带笑容，就感觉很自信。辛苦的是警察叔叔们，对，要维持现场秩序啊之类的。还有那个学校的保安，就要时时刻刻喊着，哎，不准踩草坪啊，什么不要嗡到前面来啊！我觉得他们才是最辛苦的。对，其实很难想到，在高考以学生为焦点的背后，其实还有这么多人的努力。对，这么多的帮助。对，如果没有这些民警跟交警，还有这些保安的维持秩序，可能现场就不会那么的有序了。对，非常的感谢他们工作辛苦了。感谢为我们的当初和现在的这种高考做出的努力。今天的视频就差不多到这边啦。如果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记得给我们点个赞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